这是国外农场主最喜欢的松土工具之一。宽插，宽插采用长柄和宽齿设计，采用坚固耐用的碳钢材料，长期使用不会变形，操作起来省力又高效。那么这个玩意儿要如何使用呢？只需将宽插插入土壤中，然后用力向后拉，土壤便会被轻松松动。这种方式有助于保持土壤的健康和结构完整，促进植物根系的生长，特别适合有机农场和小型家庭农场。一些宽插还会在后部加装一个齿状支撑杆，这种结构可以轻松将下面的土壤翻上来。